宝小伙伴们，我是你们喜欢的阿佳，大家给我点点关注哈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位模特，她出生于美国德克萨斯州，因身材性感火辣，面容姣好，曾被选为某杂志的专属模特，是 Angelababy 的好友。她曾搭档水川麻美、沟端淳平等人出演电视剧《失恋巧克力职人》，在剧中饰演时尚模特加藤爱蕾那一角被观众熟知，她就是水原希子，是权志龙的绯闻女友，两人十分亲密，总是一同出去玩，但却未承认男女关系，一直对外宣称是好友。水原希子曾参加戛纳的某电影节，三分钟就能走完的路竟然走了九分多钟，被网友吐槽定坛神针。水原希子身为模特，不仅身材好，还穿搭时尚大胆有个性。水原希子黑色的头发扎起来，立体的五官搭配精致的淡妆，面带甜美的微笑，身穿白色的吊带款式的连衣裙，大秀性感的美背，裙子的收腰设计凸显傲人的身材，顿时让人眼前一亮。水原希子黑色的头发盘起来，立体的五官搭配精致的大浓妆，上身穿黑色吊带皮裙，里面搭配红色的高领针织衫，搭配脚上的红色靴子，最大程度上凸显腿长。水原希子这身衣服太有个性了，夸张的妆容搭配上身黑色带暗红色花纹的上衣，